好，大家好。那目前这个卫星图上，我们来看一下巴威台风还是强烈台风。那距离台湾大概还是有2100公里左右，那还是稳定的朝太平洋高压的南侧偏西移动。那预估是在周三的晚间开始才会逐渐的北转，那一直到周五的晚间至周六的白天，预估是最为接近台湾的时候，所以对于各地的风雨都会有明显的影响。那这段时间呢，未来一段时间，这个台风强度大概会稍微减弱一些，但预估在台湾附近的时候，还是会是强烈台风。那所以我们直接从它未来的路径预示图来看，那在明天还是稳定的朝西前进，随后到周三的晚间，慢慢的往北转。而在周五的时候，大概是来到琉球群岛南方，而在周五晚上一直到周六的白天，预估就是最为接近台湾的时候。大致就是从台湾的东北侧外海往西北方向前进哦，所以在这个影响之下，各地的风雨都是明显的增强。那因为暴风圈是偏大的，预估是在影响台湾的时候，7级风暴风半径还是有来到300公里或以上。那所以在整个中部以北、宜兰花莲都会在暴风圈里面，而南台湾的话，局部也是会受到暴风圈的影响。不过各地的风雨还是主要受到地形还有其他的作用影响，所以还是要特别留意。那我们就从整个降雨的分布图上来看，像明天及后天主要都是受太平洋高压影响，是为晴到多云、高温炎热，午后只有局部的短暂雷阵雨。那在周四开始，风向慢慢转为偏东北风了，所以在北部大台北，然后桃园、宜兰开始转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出现。那特别留意还是在周五、周六这2天，在周五的白天，在北部跟宜兰花莲开始就有短暂的阵雨，雨势是逐渐的增强，而风力也是慢慢的在增强。特别是周五的晚间，一直到周六的白天这段时间，是因为台风是最为接近哦，所以各地风雨是最明显的时候。那整个降雨雨势来看哦，是整个中部以北跟宜兰花莲都是有比较明显的短暂阵雨或雷雨的情形。那南台湾相对的降雨是比较短暂一些，也比较局部。那在整个山区，西半部山区预估都可能会有大雨或豪雨，特别是在北部的山区，可能会有长时间的强降雨出现，预估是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出现哦。那所以对于降雨方面的话，整个中部以北跟宜兰花莲都要特别注意，特别是北部的山区要留意这种长时间的强降雨。那随后到周六的晚上之后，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整个降雨也是会明显的趋缓。随后到礼拜日，水汽上都还是比较多，但是整个台风影响大概是告一段落了。那水汽上比较多，所以整个西半部，然后东南部仍然是有一些短暂的阵雨出现，其他地方云量偏多，局部是有些午后的阵雨出现。那再来看一下温度方面，在明后2天的话，还是高温炎热、晴朗稳定，各地普遍是32到35度左右，局部温度来得更高哦，特别是大台北盆地、中南部的近山区及花东纵谷，温度可能来到36至38度哦。那随后到周五、周六2天，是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各地云多下雨，温度是略降一些，普遍都是31到33度左右。那特别留意是在周五的时候，受到台风外围沉降及背风沉降的影响，像是在台东及金门可能会来到36度，是有一些高温出现的情形。那最后还是要提醒大家，在周四以前都还是高温炎热，天气比较单纯，要留意就是午后局部的雷阵雨。那特别是在5、62天受到台风的影响，各地风雨增加，尤其是5晚到6的白天。预估是在中部以北啊，宜兰花莲这边都可能会有一些大雨的情形。那特别留意是台中以北的山区可能会有豪雨等级以上。那同时各地啊及离岛都是要留意降雨几率偏高，然后是有强风的影响。那另外是在周三之后，整个北海岸东半部、恒春半岛，包含兰屿绿岛及马祖，就开始会有长浪的出现了。所以从周三之后，海边活动的朋友都要特别注意哦。好，以上是下午的最新气象资讯。好。想请教一下，目前台风的转向预估啊，会不会就是登陆台湾，然后会形成典型的西北台吗？好，那目前对于这个台风未来的路径，预估还是在周三的晚间开始北转，
然后在周5及周6的时候是最为接近台湾。那其实各个路径上呢，大致都是预报都是呈现这样子的情形哦，大致就从台湾的东北侧外海，然后往西北的方向移动，所以预报几率上还是以这个路径最高，要登陆的话几率是比较偏低的哦。那在同时这样的情形，它西北的角度是比较高，而且它也是距离彭佳屿以北的方向在往前走。所以以目前预报上来看的话，还是会带来一些西北风，特别是对于北部的山区带来比较明显的雨势。所以我们对于台中以北的山区有报道豪雨等级以上，要特别注意。不过在整个实际的降雨，还是要看它实际的路径对于台湾的远近而定哦。好，那依照目前的路径，还有它的未来强度的预估，还是在周4的白天可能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随后在深夜可能就会接着发到陆上台风警报喽。好，那目前它的强度还是强烈台风，那会持续了一阵子，预估是到接近台湾的过程，也就是周5、周6开始北转的时候，接近台湾过程强度是略微减弱一些，但是这个略微减弱呢，还是预估是强烈台风。那暴风半径预估还是有300公里以上哦，那所以在整个风雨的方面，对台湾影响还是非常的大，还是要特别留意。那预估也是在大概是周5的傍晚之后开始暴风圈，以现在的路径上来看及它的暴风强度来看，大概是周5的傍晚左右开始会先碰到东半部的陆地，随后呢一直到周6，整个中部以北宜兰花莲都可能会进到暴风圈的范围哦。好，9号的白天就有机会发布了台风的一个海上警报。那稍晚在9号的晚间到10号的凌晨这段时间，也会陆续的发布台风的一个陆上警报。八威台风持续向台湾逼近当中，预计暴风圈出入时间就在10号周5的傍晚。目前瞬间最大阵风达到每秒75公尺，并列今年西北太平洋风王。而从太空站的角度来看，八威已经大到画面化要塞不下。不只有对称的中心云团，还有清新的台风眼，也展现了体育场效应。只是未来会怎么前进？通过台湾的一个东北方近海往西北到台湾的北部海面的这个几率是比较高的。按照各国路径来看，今年区域一致也跟1996年赫伯台风西北西移动有点类似。1997年温宁台风也是，当时造成细指林肯大郡房屋倒塌。2020年的哈格比则是酿成双北地区多处淹水。八威离台湾还有一段距离，北转角度取决于的是太平洋高压势力，如果比较强，可能会南偏进入东部；比较弱，从北部海域通过的机会就比较高。但有专家说，登不登陆都不重要了，因为平均暴风半径很大，仍会带来强风豪雨。整体的一个降雨就会开始明显的增加了。那其中就是在中部以北，还有东北部地区。跟南投、花莲比较偏北的花莲的一个山区，可能会有到豪雨的一个等级。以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预报来看，基隆达到88%，宜兰87%，双北86%，桃园有84%，而八威路径是以地类的几率比较高，影响最剧烈就会在周5、周6，台中以北山区有机会出现豪雨以上降雨。只是八威也不拖泥带水，很快就会通过，预计周6晚间会进入中国，后续会带起一点点的西南气流。八威来势汹汹，也达到了广义的西北台，防台准备不能轻忽。TVBS 新闻中南南亮南家庭台北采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